这里是印尼爪哇岛东雅加达，有一处名为普拉木卡的鸟类市场，创立于1975年，占地3公顷，约有300个固定摊位，是东南亚乃至亚洲最大的鸟类市场。印尼的养鸟文化是贯穿皇室传统、社会身份、全民娱乐与经济产业的独特文化现象，尤其是在爪哇岛已延续数百年历史。爪哇男人传统上一生有5件事：妻、屋、剑、马、鸟，缺一都不算完美。目前，爪哇岛约有1200万户养鸟人家，养鸟总数接近1亿只，是全球最大的鸣禽宠物饲养群体。据说，这个市场常规交易的鸟类有200多种，每天客流量数万人次，品种多来源于本土，包括绣眼、画眉、椋鸟、文鸟、金丝雀，还有鹦鹉、猫头鹰、鹰隼类以及各种水鸟等。这是昌鸮，也叫猴面鹰，是猫头鹰的一种。这也是猫头鹰，学名叫丽鸮，一种中等体型的红褐色鸮。黑翅长角鹬、彩环。除了鸟类之外，还有一些小型动物，包括哺乳动物和爬行动物等。我们可以看到的，这里无论是鸟类或小型动物，都有相当一部分受到保护的野生动物在交易。这显然不应是市场主导者们的初衷。公开售卖濒危物种违法，在全世界范围内都得到普遍的共识和严格遵守，这也是这座市场长期受到动物保护组织批评的原因吧。看来印尼在这方面还任重而道远。